今天去镇上剪一下头，他剪一下，我也剪一下，然后裁一下样，明天就走了。吃饭永远是第一位，先来一个肉夹馍，拿了一份凉皮，我来了一份酸辣粉，没吃完，结果还给他吃了。我们两个总共吃了10次，紧接着去采了样。2个人，老家这边是每人4元。完了带他去剪了头发，他说头发太厚要打薄，打薄下来的头发这么多，卖了75元。明天要走，今天去我姐婆婆家转了一圈，中午在她家吃的饭，紧接着再去养老院看一下我爷爷，给他买了一箱店里最贵的牛奶。走。小时候真好，无忧无虑的，还能看看大戏，好多人呐，真热闹。到地方了，就是这里，这个就是我爷爷，憔悴了好多。看完爷爷也要回去了，再给孩子备点药。大人小孩的加在一起总共是57元。由于高铁里面的东西太贵，自己买了自热火锅。头发剪好了，还是那一款最丑的头发啊，还是那一款，就是我一开始剪头你们都是丑，剪的还是那一款，因为它2块。然后他的手机，我想去买吃的。他现在又要去买吃的。他的手机今天走亲戚摔屏幕摔碎了，看到没？去吧，他说他再去镇上买点吃的，然后留着明天的路程。是我要做吃播。你要做吃播？人家我都答应人家粉丝们了，我今天要买些串串回来吃，然后在等着我开播的。那行吧。